我先过，快，我来帮忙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，我来了。协议啊，平分。我觉得你有，你是亏，我觉得你亏。亏了，我刚刚挖他们家钱。哇，杀他！他是谁？哇，杀死他！看一下，我让你把钱赚回来。克死 A 克死。好，叉叉，好。灰灰灰的人，哎，叉叉人。好，叉叉人。你好 ，H S I A U。不是我啦，不是我啦，我只有20块啦。没事了，没事了，没事了，我补好了。哎呦，他们家好穷，我要回去。哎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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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家也很穷。我们家很穷，我们家也是，我们家更穷，而且我们家充斥了对面的人，很危险。对，有个榨干我们400多块钱的。干嘛啦？走开啦！那我只好帮他们家灌浆了。灌浆，把他们家灌浆。传送门我没办法了。传送门啊，地狱门，地狱门。我没办法。哇，他们听到了刚刚的战术了吗？对，疯狂挖。哎，他进，走。哎，怎么了？怎么走去哪？有钱了，有钱了。对，等一下。啊，削掉，削腾腾，腾腾削。啊，那我要去挖他们家地狱门。一起来，一起来，报队，报队，组队，组队，加！快钱！我们的奴隶好像也还没升哦。嗯，这就一阶。嗯，多少钱？六。哦，好穷了，我穷了。好穷，好穷，穷了，穷吧。哎、欸，那个为什么可以有400多啊？他榨干我们家，欸、他好强、啊。对啊，他把我们家的都挖光，嗯，还在我们家换稿子。对啊，超级强。那个门我来了，坏人，门我来了。是，哎、欸，他还是小恐龙。对，他不是小恐龙，坏恐龙。然后后面又跟一个哦，你们真的是，他不是小恐龙，哎呦喂呀、啊，对他不是，他是坏恐龙。我不承认他是小恐龙的意思。被淘汰了，哥吉拉。钱奴隶跳太慢了吧？嗯、啊，这里没有人啊！借一下啦！哎呦，还没50块啦！还没50啊！我们的地狱门安全喽！好，水哦，水哦，水呀！我脚挖你脚底啊 ！OK OK。哎，我怎么放不上去？我挖断，去去去！哎、欸，有没有组团的？有没有？我来了！哎、欸，有人来乱了，有人来乱了！我连50块都没有，不行！我也还没，我要再5块钱。你们要不要去他们家挖？比较有机会挖到。终于50块了、啊！我知道了，那我陪你挖这个。对，你们先挖那个，先挖那个，这个我乱了，我来回来，他们会。反正我就边挖，我就边挖。哪里有上去的？啊要叠上去，完全找不到了。露米有稿哈？有，撞稿啦！注意啦！可以来抢小恐龙啊！他不是，他是坏恐龙，他是坏坏的，他不是小。对，臭！他是霸王臭恐龙，霸王龙，霸道，听起来好霸气。这样开始。哦，我终于可以升稿了，赶快升级，真的很难过。他没石头了。哎、欸，有了有了，嘿嘿，没石头了。啊、没事，我刚刚对着石头点右键干嘛啊？强、哦、了。你小帮手可以升个奴隶啊，小帮手们。小帮手。我听到没石头就过来了，我从下面的挖上来。哎呦，努力了，努力了。他一直很想要挖那个箱子，挖不了。先挖上下、哦，上下那个好，玻璃的上下。哎呦，都是我们在挖哦，可以。有没有要抱团的？快快快，一起来！快快快，时间好。想办法了，一人挖一个才快。有啦，努力来了啦。好，来了来了，我一上去，哎、欸，等级真的是死了，我进过，很香啊。
是路人挖一个挖一个脚，一人挖一个脚。好，我挖右上角。我从吃这下面开始住。我挖上面的，我挖中间。好好好，那我挖正中间上面那一个，挖正中间上面那一个。这里能挖吗？哦，右边那个没有。我把侧边挖掉，把侧边挖掉。哇，中上，挖中上。下面两个挖。抱团的你们，开战喽！对对对对对。又上我挖，又上我挖，恐怖情人，挖一颗，好，再来，那我就又上了，我就上了，来了，有人挡一下，有人挡一下，啊，掉下去，那小帮手，你是恐怖情人，是炸爆他们，我挡，因为我在挖这个，啊，妖修贵呀，哎呦喂呀，啊，加油，哎，有一个满装的，小心了，他们满装了，我这是有16块，没办法，哎呦喂，多花球啊，哎呦喂。我要死回去，我要死回去。我们死了，可是我觉得很赚，很赚，有够赚够赚。啊，那是我的。哈哈，你还给我哈？嘿，看到就忍不住。不行，穷太久了，穷怕了，穷怕，穷太久。你是说上次去 Costco 的老阿妈都会拿一堆东西回家念？哎，这很扯哎，扯半天。他们有人想要来我们地狱门哦。哎呦，小心哦，防卫。箱子是有放，不知道他们有没有炸弹。哎，我把他打下去了，我都放了啦。对啊，就看有没有炸掉。没事没事，还在。宝格，怎么很棒，这个宝格。干嘛？我只是小心了，小雨。你只是担心我挖了。他们国王其实直接在上面嘞。你干嘛？对，在他们地表那里，龙鳞块附近。哦，对耶，就是他。哦，这上一场的那个国王，他是他家里跳电，对，哦哦，哇，摔死了，嗯，那就没办法了，哇 QQ， 哇，好不容易抢进来，结果就跳电了，对，没办法。不是我剪断的啊，我当间谍没有剪那个。好呀，你要剪巧克力的好不好？没有，间谍还是会挑的。嗯不要做太明显吧。对。嗯，他们广航又回去了。哎呦，本季有人去找你哦，你小心哦。好，我不出关了，我走。他就怕一下。你们下面需要帮忙吗？没话去了。啊？掉下去嘞！这谁的路啊？啊？有有，干掉一个。我们跑步没事，不会被看见，也就代表可以去弄他们书柜喽。可是你要全程都一直跑，有没有？我就一直跑来跑去，跑来跑去，跑来跑去。对，你一定要跑来跑去。我记得空手，而且不能跳。嗯，一跳就现形。他们应该也还没用吧？我来去看看，我来去看看。看起来花的钱好多、哦。至少现在我们分数区都有守着。嗯。为什么跑步会闪一下闪一下、啊？跳起来，你只要浮空就会。我没有跳，那边有一个人、哦，跳只是跑而已。你有下楼梯吗？你从高速下楼梯也会。哎、欸，发现树苗，我可以拿。本机你小心哦，上面有一个人。我在走平地啊，为什么我会闪一下闪一下？嗯？为什么？嗯哎、欸，对，我看你在闪呢、欸， oh. 你有没有按住啊？我是按住的、欸。对，其实都会，我也会闪、欸。嗯，真的吗？就偶尔会稍微亮下。就最好还是那个啦，喝那个药水。还是喝药水，还是喝药水比较安全。这样没关系，发财发财。现在没有办法喝药水。药水会被盖掉，是哦。因为它是连闪的，对啊。啊，除非你喝药水就不要跑，走路。哦。好像也是合理啦。因为隐形大部分也都是走的啦，也行。我走回去了。怎么一堆人跟着我摔啊？为什么？啊！你刚讲完，哎、欸，摔了。就摔。啊！欸、是那隐形要多给一秒。对面人好。嗯。给久一点，因为他这样应该就不会闪烁了。哎、欸，我们家里有一个、哦，加油，他刚刚看完他到二楼，他到二楼，他刚刚看完炸弹兵哦。
他就 走出去了。他可能想说想要炸我们附魔台，然后就跑了。他在等待机会。可是我们没有附魔台。对，我觉得也不用啊，人这么多，附魔台弄不起来、真的，随便就是被炸。没看到。光哦，金边，他们光有，他们光在哪？在哪？在他们家。哦，家海哥，他死了，有带动吗？不行，传送门啊！我们的传送门。我在挖东西哟，啊你们。好，那我传送门我去。他们光宝石被拿，他们想要那个，幽灵，水力量，哈哈。力量！反正我们这边有两个人。好，现在上去。啊，你这隐形的很烦啊！走开了。哎，有干掉。那个幽灵有一只。幽灵就有一点难啦。要上去弄幽灵啊！哎呦，他剩脚胶了。对，那先给他炸掉啊！等下还得用挖的。自己人。那你弄一下啊，我去弄一把弓，这样就可以防二幽灵。哦，拜托一个笨手卖二百蛋好不好？你讲虾米我听无。我讲我做引导。拜拜。幽灵的处理掉，幽灵处理掉了。好。家里有一只在那个会客室。会客室。哇，会客室哪？谁去接待他，还等着你。他等着有礼貌啊。对啊，很乖。很有礼貌。蛮有礼貌的，可以。龙岩快，龙岩快，龙岩快有人了，嗯。下去。两个，每个都摁完就没下文了。两人吃。外面爆炸声还蛮大的。啊！我死了。红恶魔有一只。各处都有，我们到处都有人哦，我们家里到处都是人。快注意哦，还有人哦，可以吗？来试试看。哦，那个跑掉的时候，他影子我就看不到了。哎，幽灵一次，彩色显示被炸了。他们也是追蛮凶的哦，分数。嗯，可以了。看那个龙岩块，你们可不可以？幽灵，等下我去。龙岩块，我在处理，我吸引他们注意了。你边吸引边放鹅卵石啊！我要怎么上去啊？等一下，我看一下。有人在挖我们龙岩块。对。龙岩块交给你吗？那国王怎么鞋子不补满？看好好痒、痛。痒痒的，哦，脱下来，他在勾引我过去。龙岩块有没有办法先放？很多人哦，哎呦，痛！差一点，那个差一点。上面很多人。龙岩块还有人哦。哎，龙岩块，还有两个。龙岩块要交给你们哦，因为他幽灵还在用，我要马上。那边两个人。没事哦，我跑来到对方这里哦。跑错边了。我跑错边。笑。啊，下去了。耶、yeah, ，死掉啦、啊！超奇怪。啊、你打他、啊，不要怀疑啊！我很想炸、啊。不用炸、啊，直接打、啊。哇！我要分钱啦。啊，分钱。哎呦，没事。我挖了一堆，可恶。哎、欸，我没关到啊！哦，又在炸了。没事。露米旁边有人来喽。有。啊！哦，门口。哎、哦、呦，这个。很棒。哎呦，好多、哦。好险，狼就贼、哦。我射杀，我射杀。恐怖的。那传送门，传送门吗？牛排，我的。就我牛排。啊！我被吃了。你要死了，好了，我要输了，没事啊。牛排是我的，然后传送门我再好，感谢一点，就牛排不行，传送门快爆了，还想挖，还想挖，
看到你那空手挖。哦，这里也有人。啊？你怎么了？丢影像了。幽灵，有幽灵，现在安全了，幽灵安全。好了，剩六秒。噔噔噔。等下可能还是要进攻。嗯，有在进攻。要先想办法赚分数了。真的。哎呦。啊，先站起来。钱好少啊。哎呦。哎，钱更少了。钱更少了。哎。冇钱了。哎呦。已经冇钱了。真假死。哎呦。耶，谢谢。哦，谢谢。现在那个按着跑步往前不会那个散了。嗯。哦，加死了。哦、对，有了，这有两个箱子，赌完快两个箱子，赌完了，好，好，往他们第一门还 OK， 他们就第一门就一个箱箱，两个、哦、他两个、嗯、前后各一个，我去拿炸弹，那一个炸就可以了，嗯，现在大家在赌是不是？对啊，赌一下，赌一下啊、欸，人口的威力耶，哇，人口的威力，对耶。他们全部都被复数了，那、啊、我是不是也该赶、啊、快赌起来？赶快赌起来，不要那么……我已经没钱了，不能赌了。我给你，我给你，我给你。复数了，又真好，来来来，我回来，我回来。那哇，我刚在夜中，在夜中了，还好。完了完了完了，我再赌一次。还有谁？我繁星，我来找你了。你在几楼？有一个旁边有一个。没有没有，那我是打哦，坏人，有用炸弹，看到他跑过来。死了死了。好，没关系。有一个刚隐约团。隐约还有吗？有，都死都死都死，剩的给团团。啊，我这里这都给你送牛排，送牛排。好，集资赌博。哇，是集资赌。面包，醉了。我去看箱子里面有没有。哇，54差六块。不行啊，他们有个700多块的啊，什么鬼啊？他们刚有一个1000多的啊，现在是那个就是挖我们的啊，很坏的那个。不是啊，他是小恐龙。6块钱啊，是有6块。待业了，没钱了，没钱了。700的那个啊，就是他。哦，他是把帽子拿掉、哦。嗯，谢谢你。哇，那这样要挖箱子的就比较麻烦。箱子看有没有一颗炸弹，直接把它炸掉啊。好吧。嗯，现在二楼都安全。二楼安全，好。嗯。你好讨厌哦！好啦，发光一下。哎呦喂，对，家里有一个，家里有一个，发光一下。现在可以喝隐形药水了。哎，这个你家里两个哎，有一个在外面绕。现在可以喝隐形药水。可以。那个隐形的空装都没用。二楼有一个，好多脑鬼。哎，不是，看错东西，四人。打一下他。哎呦，都死都死。打了，去哪？他膨胀，他膨胀，小心。他想炸那个吧，可是我们没弄，不是吗？他们有把弓，他们有把弓哦。嗯，你有弓啦，技能还没换。哦。要至少我们这边第一门都有守着。嗯，他们第一门现在可以挖了哦。好的，啦。好，那往前弄，往前弄。露敏可以先挖那个马厩都需要挖的。呵。先把猪挖掉，然后再去挖其他弄其他的。鱼你就挖上面，我就挖下面了。哦，我啊，韩志英怎么死卡卡了？先把帮忙接队打那只，就自己摔死。哦，有点痛哦。两三，应该附魔是有附起来的。对，嗯，他应该是用叠的吧？哎、欸，他们现在在附了，我看他们在附魔是那么一堆人，被打。嗯，那我炸弹，我进去。好。靠你了，闯他们一下。小队来了，小队来了。好，报队。我被打下来了，我来了。上去了。好。他们只在叠而已，哦，那也可以炸一下啦，也是可以炸一下。我再炸。我的稿子。哎，国王是不是血？你是国王的血，国王的血。国王被我炸到，国王被我炸到。好。他们小队要来报队的，快多炸他几下，炸死他！你们在挖地狱门是不是？对，好。来了。有人上去了，地狱门那边注意。有人，很多人，你们那边超嗨。好，难测了，难测了。喂。
我走了。啊，完复了。哦，复一期看了就觉得难过。哎呦，哎，这个那边偷啊，不要挖红魔鬼啊！乱挖，哦，别挖，臭隐形，哼，真的魔鬼来找你。我不敢自称自己是魔鬼啊。那你是什么魔鬼啊？这？对啊，他既是什么魔鬼啊？可是谁叫我西瓜，我就变魔鬼。哈，所以你是西瓜魔鬼吗？西瓜鬼，呱呱鬼，呱呱鬼好了，听起来比较可爱。哎呦，我，等下我要干嘛？谁的东西喷那么多？他们的弓箭好痛哦，好痛的。已经两件防弹衣。呱呱。我们家地狱门上面有一个。对，我在其他打。是，摇是摇掉了。哎、欸啊，掉吗？没有掉，没掉，没掉。哎、欸，我要吃。我啊，我要花钱了。哎呦，吐出来！给你个吐出来！哎呦，然后再血给挤下了。哇，他装备有点强。你说在地狱门那个吗？地狱门，地狱门。我们家地狱门。我来了，我来支援了，我来支援了。好好，他刚刚中毒哦，我先吃起来。他下去了。下去啊，下去了！耶！哇，他跑走了，跑走了。他是他们那个有钱仔啊，他们家最最有钱那个，对，最有钱的那个，跑掉了。哎，哇，他们弓箭手还在。下去，下去！哇，我被弓箭上面的弓箭射死了。对，对方的水果上面有他们的人哎，对，就那个弓箭手。哦，原来如此。尖尖，他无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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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他跑去了，哎呀，我怎么掉下来了，白痴哦！啊，他跑去了，不要碰鬼了，可恶，被他看到了。有一颗，这里放一个蛋糕啊，那个 EP 的 EP 的打下来。在放红魔鬼啊！哎呦喂，跑去了，跑去了，光棍国王，哎呦，坏，擦一下，哎咻，死了。有装备，后面后面有在炸，后面有在炸哦。没事，我挡住了，挡住了。地狱门需要有那个新的香香。收队。地狱门吗？对，我去放。哦，地狱门那边不是个红队在我们那边？哦，有隐形的那边。对，嗯，臭隐形。啊，只拿一个金苹果有点亏。哎，我拿到个附魔金苹果。哦，碎哦，那我刚掉的，漂亮。原来你喷掉附魔金苹果。他们弓太痛了，是了，我都哎有副防弹衣了。在哪里？我在我们的那个第一门那里。我现在在大门这边。不了啊！把他叫下去。嗯，我们在我第一门放下去，这里，我先放队，好，我放，感谢。第一门啊，把龙岩快，龙岩快，一大堆，龙岩快，好，有人顺你走了。有个在下面挖，而且他有那个有炸弹哦，小心。对，传走了。哎，他爆炸了！他快死了，四滴。嗯。穿着装。哎，他真的是很痛哎、欸，真的。你说弓吗？对，他的弓真的是痛到爆炸。那弓真的超痛的。TD 中间，追不到，不对，太炸，原本支援了。啊。哦，各种躲，他们现在失明。好，好，我们也失明了。家那边啊，哪有？我们没有，我们没有。自己杀人呐！我被供，是他们。自己杀，我们自己。哇，一个龙岩，没办法，人快很多人，一直来。对。哎，看不会那个放个香香。后面。死了。我没有办法去再去挖他们吗？他们的那个防守很痛啊！我想一下，就那把弓啦，那把弓能打下来就可以，就没事了。对，打野啦！哎呀，还有那把弓。好的，啊，杰瑞怎么掉下去？我都跟着下去。你怎么下去烧了？我打野好，我以为踩到地板的。我想说掉下去烧就好了。哇，好紧啊！真的没钱啊！那我要下去挖矿。日落时没哎，光没光。
不晓得他在哪里。不知道他在哪里、欸。我们的国王。哎呦！嗯？哎呀呦！在哪里呀、啊？国王在哪里？小帮手都不懂。已经在哪里？头上吗？头上吗？哎、欸，没有。哎、欸，头上的是我。哎、欸，龙岩快，龙岩快，龙岩！那里有一个，那里有一个光，他们光出来了。在那龙岩快附近，在龙岩快附近。哦，这个吗？对。哎、欸。啊！我打不到。有砍到一下。九滴。快有人了吗？死了死了死了！掉掉掉掉掉！哎呦！哎，掉！停停停停停停！是是是！啊！哇！因为我拿到，我拿到，我拿到！啊！你上来，你上来，你上来！他们人有点上不去，他们一直在打。中远我去挡，中远我去挡。他死了。哎，他们都在追，他们都在追，他们进来，他们进来。是是是是。去吧去吧。这个一批，这个一批，这个这个一批，这个。那我们的国王有回来吗？这个一批，这个。我的国王。哎，我的手怎么样？有我们光在，我们光在家，我们光在家，我放了，我放了。啊，家里有人，家里有人，快放，快放！等下，等下，小舅，已经放了。你后面有人在追你，有没有人在追你？巧克力，装备太扯了吧？四五个人围我打不死的。他有父母金苹果啊，没办法，他有父母金苹果。去哪里？哎呦，光没事，光没事。好。嗯。哇，他们现在有力量四哦，我们要小心啊。嗯。有，刚刚就守在国王附近。嗯。哦，这手速。手速，打他的瞬间马上零点几秒就转头举盾，强哦，快，很有练过、哦，对啊，快到小啊，十一块负十一，负十二啊，呜呜，哎、欸、来了，二楼来了，有人，我们在外面，有人潜入了，有人潜入了，附魔台，附魔台外面，附魔台外面，哦，两根，两根，两根。哎、欸、为什么我前后吗？哎、欸、前后打他，前后打他，我被前后攻击射击了，好痛。有干掉一个，干掉一个。哎、欸、哦他死、欸、是我。我想说他刚刚死掉前的那个样子是往前走一步。家里外面有一个发光的哦。我在外面弄地狱门啊。不是不是不是，这个这个这个。没有，我看上面地狱门那边也有。对，地狱门那边有一个。家里有一个。为什么这永远蹲着啊？对啊。然后还可以跑那么快啊！他是显示 bug， 他是 bug 吗？他打不死啊！死了，恐龙死了死了死了！真的是恐龙哦，是 EPN 呢、欸？对，哎呦，啊、就那个、是那个恐龙啊，那有钱的。那、啊、那应该是之前有的显示 bug 啊，一永远蹲着。有一个是蹲着跑路的。哎、嗯欸，怎么要多、啊？人、欸、家装备很强哦，火蚁哦，只掉一件而已。地狱门两，地狱门哦，下去啦！哎、欸，你后面，你后面。有我在挡，我在挡，我在挡。哎呦呀，我没东西吃了，又没有东西。来来来来来来，有。耶！我们的楼上有地狱门啊！他们又来了，他又来了。好，他好高。全部穿。哦，掉下去。嗯，他也下去了。储物箱会放那个牛排哦。好。好。哦，狗好痛啊！欸、我们 家底下有一个，哎、欸，那个地狱门这边要放箱子了，哎、欸，没有箱台站箱台，没事没事没事，好，应该在刚没炸，可是要放了，他们炸掉了，被炸掉了，对，被炸掉了，顾好了 ，OK OK， 放，你有带箱子吗，允月？没有，我、哦、没有，哇，来啦，哎呀，第一名，没事没事没事。那我去拿箱子好了。好，我有箱子啊，不对，啊不对，我没钱。我先放箱子。好，那我买。储物箱有一些钱，我等下再放一些。好多，你还是负二哦。对啊，我好可怜啊。你怎么这么穷？怎么还是负二啊？我一直在欠债啊。Q A。龙岩快，龙岩快，龙岩快，快有人。哦，来了，快来了。这场真忙。哎呦痛！龙岩快死掉，龙岩快死掉，而且他们也蛮会的。哎呦呀！来来来来来，有箱子有放蛮多钱哦。好，小帮手看有没有办法弄个墙上。地狱门一只哦，地狱门上面一只。靠！掉下来。嗯，是啊。好，有掉那个，有掉手榴弹。从上面炸哦，他们可能是那个哦。因为他们从下面丢上来。从下面丢上来是不是？对对，我补。哇！闪电一行，哇！
啊，我的手来了。啊，我要掉下去。怕是那个幽灵哦。哎、欸，光光光，光呢？光，看无敌没喽。拖王，请小心。楼下吗？那只啊？上次在哪里？在哪里？楼下在追着那个吗？嗯。底下发光的那可以去去看，哎呦，他感觉就在找光。掉掉掉，哪里在射啊？还挖还挖哦，快到快到！他隐形上也是对右方右边，对对对对，小三，给你干什么？哇，你小三，给我钱，七，绿宝石。问你干什么？打什么干什么？他无敌哦，没有哎、欸，他无敌吧，他无敌吧，我刚打他没有用。嗯，小光，你说你说我强强二吗？我也是强二。好想把幽灵挖掉啊！那个幽灵就差一点，对不对？我在挖，我在挖。我去帮忙，我去帮忙。我快挖掉了，剩一个了。气呼呼，气呼。他们是抓到他们的国王了吗？啊，国王在家里啊，在商店。哦，强三来，强二给你，嗯、你小心。我挡。啊！哇，小雨真的自杀式挖法。还有哪里呀、啊？还有还有，我们又攻。哦、啊。然后你们中间叠了，他等一下要清掉以后才会算。对对。要修贵喽。上面的要清掉吗？他等下自己会清掉。对啊，时间就等一下就好。哎呦，后面团，后面团，瞬移耶，顺走了，顺走了。强势可以，强势。哎、欸，有人在挖我们那个黑曜石那边。哎、欸，你们屁股后面。哎、欸，好。好我在打，我在打。我看没有一个小帮手给我强三，另一个给我强四，然后又跑来一个给我强五。哇，三四五，原来都是附魔师啊。箱子有一个强三的，大家可以拿。好，好，急，一个接着一个来。我正想说，就是想说他给很烂，就说我有更好的，我没有一个，没有越来越哇，都拿弓哎、欸，熔岩快有没有？哎呦，熔岩快了，去放一下。哎呦痛哦，他两斤就死了，好痛，可能也撑起来了。哎。哦，终于有钱了，我可以领钱了，太好了！那被龙吟宽都发光的被射了两下，他应该快，他顺走了，他顺走，他顺走，又顺走，哎、欸，收旁边，收旁边，听听到挖掘声了、啊？什么？有发光、啊？哎、欸，敲一下，敲一下，想要发光发一下来，家里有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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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家里有。他去二楼了，哪里去二楼了，哪里哪里的光？他死了，他死了，他死了，有人过来了，有人过来了。一啊一啊，那个拿弓的，哪里哪里射？下面下面。哎，我都举盾举这么久，我看不到。哎呦，他们上面是不是有人叠？后面有人炸，有人有有人有人在这超高的地方。弓箭手注意哦，高到不行的地方在干嘛？他们的那个而已而已。可是下下面下面有，小心。中间中间一个，然后右边上面一个。哦、好多人哦、啊！这个超高天桥，哎呀，太多人了！这怎么叠的？哦、有你那个超高啊！哦哟，可以暂时不用理他。嗯，这个好像很强，好像很强。你用你那个有点麻烦。哇！可是他那个很高，其实射不到我们那个地狱门的，就是手淫而已啊。嗯，他就是手淫。啊，在赋予了。好好好，我过去。那边没什么可以躲的，剑修贵了，一堆修贵。后面还有剑呢、欸。嗯。哦，谁？怎么了？我有人从天桥走下，我被推下来。哦。对面的。我们真的很痛。在都在里面啊、哦。有也在盯我，有也在盯我。很想走、啊。哈哈哈哈哈。不行。他掉下去。啊！因为他侧边也有一个啊，有啊，下去了地狱门有没有帮啊？不吧，龙岩快，龙岩快，我死掉了。好，有你的暂且走人。我也先，龙岩快是不是？好，是的。跑跑跑！来了来了，他爆炸了，他爆炸了，他弟被炸死了。什么都没掉，他们一堆人都叠高哎、欸，好神哦、喔！对啊，他们现在其实都在空中，轮轮快安全。
好啊，走啊，走啊，走啊，可以挖。是不是应该买一个闪电之类的、啊？我掉下来了，就把他们炸起来了。啊，下去了。嘿嘿。他们是在手上面的东西、啊，头上，你们头上哦。其实可以反过来就免洗挖他们的熔岩块，因为他们那么高，嗯，太好射了，射下一个。欸，小雨。哎呦喂，我被炸进来了。哎、啊，那举盾，我帮你射一箭。可是我没办法，我这边有。结束了。啊，暂时结束。第三天还有一天要撑。我都好热哦，天哪！这一场蛮累的，人超多。对。上啊！我们的小帮手们，展现你们的力量！走了走了！哇！哇大富大贵！我本金没钱啊！都没钱了，你还给我拿钱？赌赌本金去赌！我第三，快把中间挖走！有挖了一个，挖太快了！好，割一个。嘘，获得了成就！炸弹！哎呦喂呀！被炸下了！哇，这个炸！哎呀，我要附身！哎呀，啊是啊，没又双方都在赌是不是？到底是要附几次？红队有一个脑鬼，右边有个弓箭失明，他不到路，谁可以支援我一个盾牌？没有钱了，盾牌吗？你要回家拿吗？我可以帮你买。我在家里，好，我在家。你来商人旁边，商人旁边。因为我现在看不到了，看不到，我现在看不到啊！哎呦喂啊！我到商人旁边了，好痛好痛！哎，这里，好，给你，感谢，还按啦，摔下来了，亮了，没连连了，哎，他们的，他们的脱下来了，他们的，有脑鬼啊！自主脱掉。与其被他们扒走，不如自己拖。干嘛？想干嘛？想炸啊！龙岩快，龙岩快，龙岩快又有人啦！救命！那个，因为后面有一个、哦，我射死，没事。是啦，这个尊。我刚其实前面射了三箭都没中。小心！手弹！哎、欸，最高处的天桥哦！哎呀，我过去！我们家那个上面的天桥，对，有一个，小红人旁边有一个，国王金岩浆了，国王金岩浆了，睡哦，国王金岩浆，哪里的？他们家吗？他是顺走了，幽灵上面没有，他挖到他家地板下，我要爆了，救命！哦。Nice、所以本地有办法吗？没有，位置不太清楚。没有办法、啊。哦，碎了。死了。啊，挂掉了，挂掉。那边。哎呦。幽灵的是死了，是不是？哎、欸，他们光是死了，光死了、欸、死了，我在跟本地打。哪里？你需要包位。本地来。本地，他们家吗？还是在哪边？对。哎、欸，我在中间。哦，我看到你还在上面。这应该是我们家吧？我们家地下那个，我们家地下岩浆旁边那个。家地下